同款嘛是艺界人生、艺界消息，歌戏国宝杨丽花上新的作品《忠孝节义》伫要正式上场。老早伫咧民国61年，杨丽花就加入咱台视歌戏团，因为剧团的服装上盖新，也个剧情斗打甲把，音效果嘛真老，请真侪观众伫咧欣赏。伫这段时间，杨丽花的代表作品用10支酒精头啊、卡精头啊，就算袂了。像讲其中牛三白衣祝英台，这戏剧拢互人学了解得知。杨丽花歌戏头尾让16年，佮转来咱台视和过去团队合作，挑战新戏《忠孝节义》，还未上场就已经成轰动。敢阁会记得，伫咧47年前，台湾电视公司为着要发展民间的艺术歌戏，找来当时歌戏的小生杨丽花，也有其他歌戏底演员，共同来做台湾电视联合歌剧团，更加杀出杨丽花歌戏。参照这出牛三拍甲祝英台，就是歌戏国宝杨丽花甲柯秀年来携手演出，是真感动人的爱情故事。也有这出歌戏剧情是有笑嘛有目屎。多一工后半，我来讲哦，这团内底哦，上届出名就是迄个小段。歌戏的国宝杨丽花，当时毋但创下真侪代表的作品，就连收视的成绩嘛是真好。因为安尼，杨丽花甲台视幕后的团队是真密，合作的关系是真好。如今已经过了16年，双方搁再来合作，要推出《忠孝节义》，要伫9月来放送。他觉得台视有很多人才，那因为这个元素，所以他也有这个动机，才想再做这部戏。一句话，大家都知道我要做什么，就省去了他很多他想要做，然后可能跟别人沟通做不到的。合作的关系真好，真密，佮加上新的制作方式，杨丽花要带团队来开创新局面，要互观众看到新的歌戏，嘛要互歌戏搁再来流行。记者综合报道。